船，是我们和森林仙子一起做的哟。说起来，破碎之海的人似乎少了很多，看来大家都顺利回到王城了呢。这艘船有名字吗？可莉在哪里都没有找到。名字？可莉见到过的船都有自己的名字。为了寄托美好的寓意，就叫杜林号吧。啊，我的名字？哦，是寓意小杜林的故事能够驶向这个世界之外的新篇章吗？以无上之夜龙尊贵的名字来命名，本皇女欣赏你的品味。杜林号，嘿嘿，那就叫这个吧。谢谢你，阿莫。那个，阿莫，能求你一件事吗？说。之前妈妈的朋友不是说我能出去吗？我想去阿茂你生活的世界看看，看一下就回来。哈？不行吗？这不是挺好吗？西木兰卡的人本来就可以出去，带小杜林出去转转也没什么吧？我还得在外面保护你的安全。我会保护好自己的，也会听你话，绝不乱飞，可以吗？在外面我可不管你，自己跟紧了。好，我知道了。不如就乘杜林号出去吧，以命名后的初次航行，开启新的旅程。小杜林哥哥现在就要走了吗？那记得要来蒙德找可莉玩，可莉把来家里的路画给你。相处之刻虽如长夜红光一般短暂，但幽夜净土将为重逢之刻高奏乐歌。我等定将于星辰的注视之下再会。小姐说，她也随时欢迎你们到家里坐坐。认识了这么多新朋友，我很开心。还有完没完？要走的话就赶紧上来。谢谢大家，谢谢你们所有人，你们给予我的祝福，比任何东西都要宝贵，比任何童话都要美丽。下次，就换我来实现你们的愿望吧。